我当时来中国的时候，看他们走路像跑步一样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是来自印尼嘛，一般东南亚国家，因为我们跟我们的天气可能有关，或者跟我们的这些国家是有关。我们是比较放松的，我们印尼的是比较放松，然后你走路也是很慢，然后你工作你做什么也是挺慢的，是吧？然后我到中国的时候，他们走路真的很快很快，然后我们就要跟着他们走，是吧？然后到现在，在中国已经生活了6年6年多，然后我的现在，速度也会跟着他们走，所以什么都要很快。然后呢，在饭店里面很多人嘛，很多人如果排队，这样服务员跟你说排队，然后付款，然后我就想想，我来这里是为了吃饭，不是？大家来过泰国吗？没有。来过，没来过，没没有来啊，过，没去也过。没去过。对，好，没去过，对吗？那么如果来的话，大家会觉得很失望，就是我们的饭量，也就是我们吃饭的多还是少，我们叫做饭量，对吧？那么在泰国吃饭的时候，平时的饭量会很少。饭量会很少很少，比中国那边少很多。那么如果去中国的话，中国的饭量会比我们多，应该是1倍或者是2倍。我觉得泰国和缅甸也文化差不多，吃饭的时候也质量也一样，因为我们吃饭的时候吃的多。我想知道的是，中国有强制买单这个文化，是真的有吗？也有这样的习惯，也有这样的习惯，但是我觉得大部分现在有那种 AA 制的文化了。你放之前我说两句啊，比如哈萨克的话，都会放一个猫头鹰的羽毛在车里，就是也是有辟邪的，因为猫头鹰在哈萨克的传说中有很多，就是那种有辟邪的这一类的传说，所以一般女孩子在头上也会在帽子上戴上猫头鹰的羽毛。在缅甸，大部分都是信佛教的人嘛，所以在那个像这个照片里面那样，车的那个前面放一个佛的佛像，对。然后你们可能会觉得很奇怪，我们这里还有马奶子可以喝，还我有那骆是。驼肉、骆驼奶，这个肯定你们觉得奇怪，就像刚才我看到咒菊很奇怪的样子。我是哈老师，哈马的，就是叫哈马的，所以是马来西亚人，然后29岁。我是来自罗马尼亚的尼亚，怎么说呢？我现在也算是一个汉语老师，我更喜欢当汉语老师。哎呀，我很开心。对，今天的主题也是这样的，说汉语聊文化，对，我们互相也了解了很多，对，也感谢大家抽出时间来参加本次的活动，那我们就再见吧，陶老师，拜拜，拜拜。